哦，这是牛肉味的肉松，来，粉丝先吃。No， 今天我都想知道这个故障到底有多麻烦啊！你看这个描述就有点搞笑，电脑屏幕不显示，只有在特定的角度亮屏。如果是苹果的话，那不就是频线问题吗？我从苹果举一反三，我觉得它这个机是不是也是频线？我们接着往下看，亮屏后能使用，但是特定角度不好找，像中彩票一样。拿到我们当地维修店，弄了半年没修好，就这么个问题弄了半年，后来又邮寄到青岛，说主板坏了，换主板要1000多。这我咋那么不信呢？就没有维修啊！这几年一直在家吃灰，扔了可惜，毕竟是一台游戏本。我按了一下开机键，它那个键盘灯是亮的，但他说这个中彩票的这个角度，中彩票的概率的角度，那我肯定是找不到的，因为我买这么多彩票，从来就没中过。算了，我们直接拆机吧。他说的这个。应该意思就是机器已经开了，但是屏幕不亮。机器型号雷神 911M 这是个6代的机器，说老吧也不算特别老，但是在它当时坏的时候修还算是可以的，但又放了几年的话，现在就又变得老一些了。我们会帮助你登录联网配置电脑。机器自己叫了因为我刚开机了，它屏幕不亮我就没关，说明机器已经开了，它还装系统了，这个系统现在还在设置界面。听到没？屏幕一点显示没有。这个问题我们先从排线开始先从平线开始。这主板上也没有标识，这个应该就是平线我记得我好像有一个这个破烂机器，去找一下。你看，什么都没有了，就剩个壳子。屏幕我也拆了，但是这个平线我们可以用型号都完全一样911M。这真是一个机器，这个咋搞？把屏幕上半套拆一下哇，它这个频线就这么一点点接着拆透了，翻了半天没有翻到好宝贝，只翻了个测试品，还是个碎的呀。先看看能不能亮只要能显示，不管显示什么东西，说明就是屏或者频线问题。你好，我是娜娜，让我来帮你。完了，还真不是屏跟频线登录联网人。那就修主板。让我们开始。我还把它给低估了嘞。机器是肯定开了，你看键盘大小写灯能亮，但是呢，外接屏就是没有任何显示。现在也搞不清是暗屏还是，因为现在有的一些这个磨砂面的屏，你拿手电筒也照不出来。但是我们有办法我们先把屏给它搞亮。我说的那个点亮跟你们说的那个把屏点亮可能有点区别我现在是强制把背光给它开启，就相当于先把屏幕的背光给它点亮，我们看有没有图像。如果有图像的话，那说明原先的问题是暗屏；要没有图像的话，那我们就得往前查。我们只需要把这个背光开启信号、亮度调节、这个屏幕供电3个强制给它拉高，就能把这个屏幕给它点亮。看到没？我现在屏幕已经亮了一开机它就亮了。所以我们屏幕点亮有图像，它得符合背光亮，然后再有图像才能显示。这家伙事情闹大了，很明显它是没有任何图像的。机器是100%开了亮度调节是完全可以调的。那得继续往前查呀。经过我的认真测量、严格分析问题我已经找到了。说实话，我被唬住了我想着这么一个问题，找人修了半年，然后还走南闯北找了好几家没搞定，我以为是个特别隐蔽或者特别大的故障我把前后的时序都测了一遍。但是话又说回来就别看是这么一个小故障，它牵扯的东西确实比较多，有的跟桥有关系，有的跟显卡有关系有人一定会认为桥坏了那肯定是开不了机， CPU 坏了一定是开不了机，其实不是的因为这些芯片都是一个集成模块，它如果其中的某一个模块出问题了的话，也会出现这样的。但是今天这个问题呢，确实比较小，但是就是没找到。
哈，牛逼不牛逼？其实一点都不牛逼啊！你们说的没错，就一个平线座子坏了啊。但是说实话，我也被误导了，因为我总觉得修了这么久搞不定，我总觉得是个复杂的问题。其实回想起来就觉得比较简单了。你看它有时候还能亮，我把屏跟频线一换，如果还不行，但是也不排除有时候主板哪儿虚焊啊，导致这种情况。其实它这个最终啊，应该就是屏的一个检测信号虚了，所以有时候接触不上。但是这个屏的检测信号还是桥发的啊，如果桥这边有问题，桥虚焊也有这种情况。但这个问题我们应该是100%搞定了啊！来，我们装上它原机的屏，把我们强制拉的这个信号给它还原啊！你看，就这么个问题，它连 EC 都干了，看到没 ？EC 是被换过的啊！哈，这是牛肉味的肉松，来，先吃点。来，装上它原有的屏看一下啊，相信应该没问题。不会吧？啥情况？没修好？见鬼了！好着的呀，什么鬼呀？啊，屏扒拉开看看吧。这屏胶都在呀，应该拆过，螺丝松的哟。正常螺丝不应该这么松，刚那个螺丝没拧就掉下来了。看一下屏幕后面的排线胶就知道，我估计它拆肯定拆过，因为第一怀疑肯定是怀疑屏幕呀。哎，这拆过啊，这后面后贴的胶布啊。哎呀，这样我就有点郁闷了哦。这个屏是暗屏，难怪闪一下，现在是暗屏了，看到没？这恢复俩字儿，对吧？我说怎么屏闪一下，那现在好整了。哎，屏幕暗屏，我看一下啊，先把我的屏接上，确定一下是排线还是屏。哎，啥意思？接上我的屏也不行吗？这屏线有点松，那也接住了呀。我估计它屏线是不是也来回搞坏了？来，下一个方案啊，用我的屏线接它的屏，这样就100%能测出来了。哎，亮了，这亮了也没图像啊。刚我不是看着图像的吗？啥意思啊？它怎么这么怪呢？它这个屏线座子啊，它应该是感觉像更换过啊。我刚拨了一下，有几个针没焊上，补焊一下。哎呀，终于亮了！这扯淡的维修，还好屏没搞坏啊。他可能刚开始就觉得是屏这边问题啊，就一直换座换这换那的。哎呀，这回应该可以上岸了吧？这是他的屏，他的东西点亮了，这是我的坏屏，终于修好了。这也算是有缘分啊！机器坏了没修好，然后等了好几年，最终还是让我来修。机器都放掉价了，放现在都不值钱了。i7 6700HQ 还可以，至少是个 i7 啊。看一下显卡，独显啊 GTX 960M， 一般的游戏小游戏还可以玩一玩。我比较意外的就是它这个电池，放了几年电池竟然还可以用啊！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它这个键盘呐，你看要使劲打，这种键盘就属于放的时间太长了，氧化了啊。你使劲按，就这样一直打，有的部分键还能恢复啊，所以这个我们先就不管它了。它不是按不出来，就是要使劲按，一个键多按几次，它有时候又好了。但是它这个好像不是很理想啊。所以说啊，有时候老机器还是尽量不要修了，真的让它退休吧，都是一些费力不讨好的事儿。